们是大开剧团2015年进来的毕业生，耶！我们要毕业了，太开心了。好的，我是大开剧团的叶世阳。Hello， 他是大开剧团的杨新荣。他是大开剧团的叶世阳，没有啦。我是大开剧团的林兆明。大家都知道我。好，那我们是开花结果剧展里面的音效放了没的剧组。对。那这次我们拍这个影片，就是为了宣传，希望大家能进剧场来看我们戏。不想要那么死板的宣传，对，所以我们要来玩一个游戏，叫做默契大考验。游戏规则：总共有10道题目，主持人各问两方5道题目。当两方答案相同时，主持人则接受惩罚；当两方答案不同时，对方接受惩罚。Question 1。哇哦，第发音好一标准题哦。，请问林兆明，数字1到10，你会选哪一个数字？停。好，好，翻牌，3、2、1，噔噔。为什么你们偷看是不是？我没有。Lucky 7，我想说这个很难哎。OK。我一直很想玩这种游戏。好，来，第二题。没有，马上弹吗？对啊，不然你要没有啊，自己算。好。哦，你很会做效果哎。你已经弹了？我还没啊。哦。没有。好，那我们没有，这恐惧感恐怖哎。 1、2、3的时候。哎，不要弹他眼镜，这眼镜是新买的。哎，已经配了。好了，1、2、3。我没看到。有，你弹到了，其实你比较痛哎。真的假的？他骗人。好，第2题。好 ，Question 2。请问杨新荣，问我。对，你最喜欢的颜色是什么？哇塞！好，停。我觉得自己很像书法家哎。 3、2、1，翻牌。3、2、1，哒哒。我这问题不准啦。哎，打错了。哎，那你染什么粉红色头发？为什么？因为我就没有一个一定要特别喜欢的颜色啊。可是你还是写了蓝色啊。哎，因为一定要写个答案啊。对嘛？你就蓝，但是就是打错了，所以你要被弹，你可以弹他耳朵。为什么？不是互弹吗？没有，就是你默契是2个人的事情哎。你要有默契，你要想到对方的感受，你懂加吗？赛呀！那早上刚我就不要写7啊。但是我读到你心里面会写7呀。加赛呀！啊！就是很想要答对下一题。我要离开。好。第3题离开这剧组。 ，Question 3。请问林兆明，第一眼看杨新荣的哪个部位？你这样子。等一下，还在写。笔停。画很多，好。好。 3、2、1，翻牌。脸对不对？牙齿。哦。为什么？应该很因为你明显吧就是杨新荣对啊，吗？这是我的他的特色，我们的女他主角的兔牙，然后他有一个习惯是，要干不要再模仿我好不好？抠牙缝吗？不是，你们知道牙齿一直露在外面会很干。但其实是整齐的嘛，不会参差。因为我补过牙。第4题 ，Question 4，硬要讲请问杨新荣，如果听到票卖完的时候，第一句话会讲的是什么？停。这很难3、哦。2、1，翻牌。吃大餐。耶！尴你尬怎，么办啊？他对我越来越灰心了哎。请惩罚。你这样我弹不下去哎。嘿。哎，很响哎，你们听到了吗？第5题 ，Question 5，请问林兆明，你觉得在排练时，我们话最多的演员是谁？演员。停，3、2、1，亮牌。是谁？叶世阳。呀哈，答错了。啊！
是我话最少，你知道吗？没有，我在想他会回答什么啊？我也觉得。来，耳朵露出来，耳朵露出来。最多。来，哎呦，水当当呢，哎呦，这个哦，不要这样子哦。水啊那样哦，他那天还带了一个那个什么？一个外面有一个框框，然后里面一个你不要讲那么多话。像画框一样的耳环，哦，像礼花，像你喜欢。瞄不准他，快点啦！你不要靠到我脸啊！那么近一点。啊，近。来，你这样拍不到，你要转过去。转过来，给面向打开一点。来啊！我烦哎！不是我弹我想说要不要倒数啊？不要。多打2下。6题 ，Question 6，请问，等一下，我们再翻纸，你等我一下。杨心柔，嘿，请用一句话来形容音效放了没？笑了吗？一句话蛮长的。停。我觉得你在为难林兆明哎。3、2、1，翻牌。没看会后悔。他已经倒了，超好笑。对，答错了。但这2个是真的哈，这2个超好笑。这2个是我们各自的那个想法，但是刚好默契没有一样。那个耳朵露出来，快点看。耳朵红嘞。哪有？我才没有对他那么坏哎。现在他刚刚就是太大了。这个女演员有史以来弹耳朵最会弹的。游戏戏剧史游戏。你这样我怕。我见过的女演员。剧场，欢迎来挑战杨心柔。挑战我。哎呦！赏巴掌吧！你给我赏巴掌吧！你给我赏巴掌吧！哎，来下一题，我要故意答错。Question 7，请问林兆明在排练中，你觉得一直卡词的人是谁？3、2、1，亮牌。应该答对吧？答错了。没有啊，他超常卡词的好不好？我觉得我蛮常卡。他超常卡词的。你故意。不知道什么叫做卡词，就是简单的说，就是讲看着剧本念，然后还一直念错的那一种。而且我的意思，看着剧本念错字的那种。明明就是报仇心态。才不是好不好？我很真诚好不好？来，耳朵露出来吧。好，给你弹，因为我刚才不知道我会弹那么大力。我觉得我在中间好紧张哦。可是我耳朵应该也。但是那个感受很明显。好，我看你还要怎么着？那个声音1块。刚才怕是什么？不知道。要起鸡皮疙瘩是？有点。为什么你要对女演员做贴心的动作？因为另外一出戏要跟他演情侣。因为他怕下一题，才不是，是因为我另外一出戏要跟他演情侣。第8题。哦，真的。Question 8，请问杨心柔，请用一首歌来表达什么啦？此刻心情。他真的都在弄你。3、2、1，多么痛的领悟。不对，你知道唱什么？反正不是礼物，因为我刚刚试图想要跟他唱同一首歌。我有感觉，但是不对，还唱错。对，请惩罚。没有啊。我觉得我整个被制作很刁难的。你们不用这一拍是什么？观众不是要看这个吧？来后置粉红泡泡，不。好，来下一题。第9题，Question 9，请问林兆明，你最不能接受演员排练时如何？请公布3、2、1，一定中吧？来啊，这个但为什么呢？为什么会答对？是有原因的，因为我是一个高道德标准的人啊。我们剧组里面有
有一个女演员非常的还有别的女演员吗？容易迟到，然后我们的剧团规则就是迟到的人就要请剧组所有人喝饮料。其实很开心，但重点不是那个，重点是我们刚刚答对了。对，好，所以我们免于处罚一次。恭喜不是你们，是我们要处罚他。哦，对啊，太久没有答对了。没想到我这一题其实是放水，你知道吗？我没想到第一题会答对啊！我差点要逼了。我刚才想说，我们要不要一起塞一个？没有，他已经彼此惩罚了，想说可以换你惩罚了。彼此之间的粉红泡泡，就让我们这段关系变得暧昧不明。没有。对啊，我们来第10题，最后一题了。可以啊。慧娟，我们一定要答对，我们一定要答对。请问杨心柔，嘿，你最想要在哪里办婚宴？婚宴。公布。对，什么？海边。没有，都不想，答错了。为什么你想要海边？因为这你就要来剧场看我们的戏，知道才会知道就知道了被什么影响。那为什么你觉得他都不想？女生因为我们在另外一出戏聊天的时候，他说现在没有想结婚呢。现在没有想结婚，是因为没有人啊。但他有想过婚宴吗？婚宴是没有实际想过。没关系啊，你不要刷下机器就好。我们要刷机器好，他要轻惩罚。这第10题的惩罚，我们就由观众留言来决定。然后我们下一支影片就会来拍这个惩罚。而且是弹超大力的那种。到底是要你希望看到他弹我耳朵呢，还是想要看到杨心柔亲我的脸颊呢，还是看到我们接吻呢？你写什么？然后那个赞数最多的，看被接吻，不知道可能有人想要看。你不要自肥好不好？在下面留言，你想要看到林兆明接受到什么样的杨心柔什么样的惩罚呢？你留言，然后去揪你的朋友来按赞，赞数最多的就是你就得奖，我们就用那个惩罚，然后拍我们下一支影片，好不好？好，我觉得化浓妆丝袜套头还不错。我帮你们出一些建议啦。好，这就是我们今天的默契大考验，总共答对了2题。刁难我，所以我们非常的有默契，然后欢迎来剧场看，说是有默契，欢迎来剧场看我们哦，然后再请大家，然后帮我们按赞，然后分享留言，对，记得哦，记得第10题的惩罚要看你的留言哦哈，阿罗到时候都没有留言。然后请观众到大开剧团粉丝页按赞，然后在这篇文的上面，如果你是手机的话，就会在上面；对，如果你是电脑的话，就会在哪？连接这边有一个连接哈，点进去然后购票，也可以揪你的朋友一起来看戏哈。对呀，5月底5月15。我们看，来，我们看上面的资讯，手机版看上面的资讯，然后其他就看这边或那边的资讯哈。好，那可以来大开剧团看我们演出，对，然后可以度过一个愉快的周末。我们剧场见，拜拜。拜拜。什么烂题目？